跟着小庆学中医，居家防病真轻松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家的小庆老师。今天我们接着来一起分享我们拍打的部位。自此呢，我们阳面拍打的这个部位已经给大家分享完毕。下面呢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咱们阴面的部位。我们的百会拍打完了之后，接着咱们拍打的是哪儿呢？拍打的是咱们的锁骨下方的这个位置。那么在锁骨下面呢，有一个很大的窝窝，这个位置呢，我们锁骨尽头下面的这个窝窝刚好是肺经循行的起点。那么在这里呢，有两个穴位，叫做中府和云门穴。所以呢，我们拍打这个位置呢，就可以呢调理与肺相关的疾病。那么临床上呢，比如说我们的咳嗽、胸闷、气喘、哮喘、鼻塞、流鼻涕、打喷嚏等等，我们这些与肺相关疾病的问题，我们都可以呢拍咱们的锁骨下边的这个位置。说到呢这个锁骨下方的这一个部位呢，给大家呢分享一个临床上小的案例，这个是在我身边呢切身发生的。有一天呢，我父亲他就外出去干活，然后呢这个干活之后呢就出了汗呢就在坡上吹了风。他回来就跟我说，他说这个我今天出去干活，回来吹了风之后呢，我就感觉我的这个嗓子痒痒的，想要咳嗽。于是呢，他就把我送给他的床头的一本书，叫做什么呢？求医不如求己。他说我就把你送我的那本书，我就翻了看一下，刚好有一个说的按压这个锁骨下面的这个位置，可以治疗咳嗽。于是呢，他就自己在这个地方呢使劲的按了之后呢，他第二天好兴奋的给我发视频，就告诉我，他说我昨天按照那个书上说的那个方法按压这个锁骨下面，我本来是要咳嗽的，结果呢把自己的咳嗽呢给治好了。所以呢，我们锁骨下面的这一个位置呢，具有调理咱们肺脏精气的作用。锁骨下面的这个位置，分享完了之后，咱们接着再来看一下下边咱们拍打的是哪儿呢？是不是咱们胸前的这个部位？那么在咱们胸前这个部位呢，分布了我们中医里面一个很重要的穴位，不知道呢大家知不知道？这个穴位叫什么呢？叫做膻中穴。中医里面呢有一句话是这样讲到的，叫做气会膻中。所以呢，这个位置呢，拍打这个位置就可以治疗与气机不调相关的疾病。大家看一下这个大猩猩，它是不是不开心的时候就会捶胸顿足？所以呢，这个地方呢，拍打可以帮我们呢舒畅我们的这个气机。另外，第二个膻中穴呢，它位于胸骨嘛，胸骨的位置。那么胸骨后方，在咱们这个西解剖上讲呀，这个胸骨的后方分布着我们的胸腺。那么胸腺呢，是我们人体的一个免疫器官。拍打这个位置呢，可以促进局部气血的循环，减慢我们胸腺的萎缩。所以呢，对于咱们老年人需要经常拍打这个部位，它呢可以帮助咱们提升我们的免疫力。这个是膻中。我们的歌诀呢是怎么讲的呢？叫做心宽体盘，气机不畅，拍哪儿呢？拍膻中。膻中穴拍完了之后，咱们接下来是不是举起我们的手，我们开始拍的哪儿呢？拍的是咱们腋下，我们腋窝的这个位置。在腋窝这个位置呢，我们分布的有一个穴位叫做极泉穴，大家可以记一下。这个极泉穴呢，它是咱们心经的起点，所以呢，拍打腋窝就可以治疗与心脏相关的疾病。咱们在前面给大家演示歌诀的时候，是不是这样给大家讲到的？我们说什么呢？我们说这个心烦失眠拍哪儿呢？拍腋窝。极泉穴，治疗与心脏相关的疾病。另外呢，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部位的特点，咱们的腋窝穴是不是在一个比较隐蔽的部位？隐蔽的部位就非常容易呢堆积垃圾，所以呢，对于这个位置呢，我们需要经常举起手来，疏通它，拍拍它。这是我们的极泉。好，以上呢是咱们今天呢分享的3个穴位，不知道呢大家有没有记下来，有没有掌握呢？
我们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，期待咱们明天更加精彩的分享。